大家连假愉快，我是老船长，他是猪脑袋啊。有一句话说的不错啦，就说邪不胜正啊。当然啦，在我们的社会啊，我们常常看到很多这个邪派的人啊，他是当道的，但是我觉得啊，那个都是一时的啊。那么善有善报，恶有恶报，不是不报，时候未到啊。我觉得人这样子才会过得开心呐，你知道吗？因为你去赚黑心钱，你去做一些偷鸡摸狗的事情，你以为没有人知道，事实上呢，老天爷都在看呐。那你半夜呢，怎么样？做了亏心事啊，你就会怕鬼来敲门，是不是？哦，所以说啊，我常常跟大家分享，就是人呐，一定要做好事啊，不管你是什么样的一个角色，在这个社会啊，你都在你的这个工作岗位上啊，你就是尽你的本分，你这样每天会很开心呐。真的，很多人做一行怨一行啊！哎呀，老板怎样哦，同事又怎么样？这种人他自己活的给自己难过了，那他不快乐啊，对不对？那你如果可以随遇而安啊，也许人家对你不好，好，或者是怎么样，这个欺负你好了，甚至对不对？你如果不能够解决这个现状，那你要学习去接受它，或是你离开这个环境啊。那抱怨是没有用的。就很多人来股票市场啊，输钱就一直抱怨啊，我参加那个什么投顾，那老师我要求啊，对你心甘情愿的嘛，人家又没有拿枪压你，对不对？你自己打电话到投顾公司说要参加人家会员的，不是吗？老船长不是这样讲啊，人家当初对不对？我看他节目天天大赚，永远大赚的好厉害啊，对不对？每一次都涨停板啊，那我是不是跟你讲过了？这种都是假的嘛，对不对？就像今天。4月29号，什么股票大涨就会有人拿出来骗嘛？我举例嘛，威刚嘛，所涨停，对不对？你的老师有没有叫你买威刚？一定有嘛，因为投顾有很多的分析师，他是看到什么股票要涨停了，他就call讯息就叫进去了。好，那如果锁住了，好，比如说他叫这边，注意看啊，叫这里对，锁住了，你大概赚1%嘛，扣去手续费赚不到1%，节目上就会告诉你说，你看我们会员的股票威刚今天涨停锁，请问他有没有骗人？他没有，你告不了他的。我们的会员的股票，他有没有叫？有啊，今天涨停板，这威刚今天涨停板没有错啊，但是呢，真相。只有他的会员知道，他是买接近涨停板的，大家明白吗？那如果说举个例子啊，大家注意听哦，因为这个连续假日啊，你们看我的节目那这样以后你们就怎么样？无夸无波比啊，你就不会再被投顾老师骗得团团转那比如说威刚今天涨停嘛，如果下个礼拜一威刚继续大涨的话，他就可以耀武扬威的说，你看我上个礼拜4，对不对？连假前，我是不是跟你说我的会员买威刚涨停板？你看今天又再大涨或者是涨停板，那他喊起来更有力量嘛？哪怕今天只赚1%，下个礼拜如果涨停，不是赚11%？对啊，老船长这样也没有错啊。对，我没有说这样错。你如果有本事买这里，注意赚1%下个礼拜一如果又涨停的话，那你是不是赚11%？好不好？非常好啊！股票谁说不能追？照追啊！你能够赚钱追没有关系啊。好，那问题来了，如果下个礼拜一威刚下跌4%到5%，那他的会员是不是赔钱了？对不对？那讲不讲？不能讲啊，母汤啊。那下礼拜一威刚如果跌的话，会员赔钱怎么办呢？下个礼拜一盘中有要涨停的股票。叫进去啊，再用同样的方法，所以你们参加很多投顾老师你会发现他一直叫股票都不出的，叫，都不出，那就是假的。
所以说你参加他1个月，他比如叫了80档股票，里面偶尔都会有表现的嘛，他就拿出来说，你看我会员的股票今天又涨停了。然后你们看老船长的节目啊，怎么都没有这样啊？一定是要参加那个嘛？怎么可能参加老船长呢？对不对？然后就去了就怎么样挂掉了。挂掉以后呢，就回来看我的节目啊，你可以看了哈，但是我没办法帮你，对不起哈，爱莫能助，因为你的钱已经被大魔头骗光了，明白吗？没有钱你来找老船长干什么？那我们这是开门做生意的，不要乱来啊！老船长你也现实啊，没有，我就告诉你们，如果你有这种遭遇，就是你参加投顾是那种一直叫股票都只叫不出的那一种你就完蛋，听得懂吗？那还有一种是怎么样？他把会员分组A B C D E， 然后他在节目上他会告诉大家为什么我要分组讲得头头是道你放心，他们分组的目的就是一个好骗。今天这个股票涨，就说我会员有明天 B 组的有涨，就说这股票我们有C 组的呢，就说股票有。那你如果是 C 组的，今天股票涨，对不对那很好嘛，恭喜。那 A 组、B 组、D 组、E 组没有怎么办？打电话到投顾公司抗议啊！老师电视上讲的那一只为什么我没有？这样好了，我帮你换组你再交20万，对，就是这样玩了，玩死你们这些你们这些被玩死也是活该。为什么？贪哪有说每一天节目里面都是涨停板都大赚的？这一看就知道金光党的节目嘛。你们爱看爱参加就去嘛。我是怎么样？恭喜，赶快去。那老船长，你的节目，我的节目都是冰雪聪明的人在看的，开玩笑，我的会员都是这个市场上比较高的智商的投资人参加的，对不对？人家智商高的投资人一看知道那根本是鬼扯淡的，人家根本不会去看，也不会去参加啦。这样明白吗？就像那个空头大佬叔，对不对？12000空到17000，空被嘎了5000点，嘎了多久了？7、8个月都有了吧？还有没有人看他节目？有。还有没有人按赞？有。有没有人参加会员？有啊。那这些都是神经病嘛？那社会上神经病有没有存在？有啊。你不能够说，你们不能够去人家不会听的。明白我的意思吗？就是这个是社会，社会不像学校，学校老师会跟你说，哔哔吹哨子，这个事不能做那个事情也不能碰老师会教嘛。出社会管你去死你要怎么样？没有人管你所以你要懂得自律，要懂得自保那你的贪念一起，金光党就介入啦。你看很多人被金光党骗都活该为什么？他本身不贪，人家怎么骗呢？很多都是因为自己贪了以后，金光党才有办法下手。这样大家懂我的意思吗？好，那台北股市这个星期四今天最后可以说是白忙一场，对不对？收盘暴跌0.87点5400亿的量，大家现在看到4000亿就觉得是量缩，对不对？哇，看到5000多亿不错当初台北股市冒一个4000多亿，不是很多人跟你说报历史天量一定会死翘翘吗？对讲的人呢现在在干什么？所以你们看投顾节目要做笔记，老船长到底要讲多少年对不对？哪些老师讲过什么话，你们要记得很清楚。干什么？要自保，你要保护你自己，不要偷懒，懂吗？他们就赌你135、246，看他节目你也搞不清楚。其实现在科技很发达 ，YouTube 去回看一下就知道了，好不好？那今天大盘一开盘气势如虹，冲啦，然后怎么样？就崩戏全部套牢套什么最凶？套面板。我在讲面板的时候，你们耳边风嘛，对不对？当我会员面板股赚到翻过来咯，神明可以帮我作证你们可以去看 YouTube 的节目去点选我上个礼拜叫你们赶快躺着买、倒立着买、闭着眼睛买、压房子买，你们谁理我？没人理我。而且我说我们所有会员、所有资金只买一档，叫彩晶。对老船长你是这样讲但是我们还是不理你，没关系我会员赚翻就好，我管你们理不理我。结果呢，这个礼拜飙翻了，对不对？但是我告诉你我们彩晶获利下车了你要追的人，今天你去追你看好你追嘛我们不用参加老船长会员我们追又怎样，对不对？我们一样可以赚钱，待会就锁住了，对不对？赶快买嘣套牢41万张全部套牢，41万张了，不是4万
41万张全都套牢。彩晶还是我跟你们讲面板里面最强的哦。你又买到这一只啊，嘣，怎么办？嘿，老船长，我们没有买群创啊，没有追，那你怎么做呢？我们追友达哦，追友达，对，友达法说会我知道了哈，很强嘛，那开半只涨停板有了哈，要开法说会，今天还不赶快买，嘣细啊，都套48万张，48万全部套牢。我们最早带会员所有资金只灌一档友达，友达那时候10几块，14块多，现在多少？今天最高已经来到30几块。我的会员在这边压房子买的时候，你们在干什么？去看 YouTube， 这几天我没有讲，没有事先预告，每一个观众、每一个会员赔5亿8千万新台币啊！现在你们来追啊！好了，我已经宣布了啊，4月份最强的就是面板，啊，但是4月过了，那老船长5月啊，5月车标不会看哦，哪一个字不会？问你儿子跟女儿，5月要涨被动元件，麻烦你写在脸上，下个月都不要洗脸。导播。股海茫茫，茫茫股海，您需要一位顶尖领航者，股海老船长。我们拥有阵容最强的 IR 团队，提供您上市上柜第一手讯息。我们拥有日夜盘最先进王冠 AI 智慧系统，方向清楚，掌握致富关键。固德投顾老船长是您股海中的一盏明灯。固德投顾咨询电话：0800-555-808，0800-555-808。您的理财专家固德投顾，我们拥有一流证券、期货分析师阵容，多空双向操作，为您累积财富。金融市场诡谲多变，您需要更全瞻、更专业的团队，带领您避开风险，再创财富巅峰。固德投顾洽询电话：0800-555-808，0800-555-808。被动元件哦，可以说是爷爷不疼，姥姥不爱。大财经台、大老师连线，还有投顾所有的电视啊、广播啊、网络的节目啊，通通都不讲。那我告诉各位，5月就是涨被动元件，你可以不要相信我，拜托啊，我没有要你相信我。我今天坐在这边，我讲，我不是要你相信我，你相信我有什么意义啊？4月最强的就是面板，我说过电子股最强的就是面板了。现在你们都相信了，跑去追套牢了，对不对？为了省这个会费嘛，对不对？不愿意参加我的，跟着我买面板赚到翻了。全国投顾业只有我一位分析师，听好啊，是请会员所有资金只买一档彩金的，没有那个什么参加我几十档股票的，没有啊。我说谎，每一个会员赔5亿8千万新台币啊！你的老师这样子讲一遍，我退出投顾业。我早就跟你们说，他们说的大赚几%都假的，你根本都没有买，因为他已经叫了几百档股票，你怎么买？拿其中一档有赚的，其他全部赔的都不算，然后说那一档涨10%都赚10%，根本金光党啊！我不这样干的，我是所有会员，再讲一次啊，所有资金只有一档彩金呐，赚翻了。之前是怎样？第一个阶段我们是赚友达，也是一样，谁做得到？做到我就退出投顾业，我讲过多少次？麻烦你的老师拿证据来，敢不敢？不敢了。节目上都讲的头头是道，那么鬼扯淡。还有很多怎么样？每天在拼网红的，哇，点阅率5万、10万，好棒哦！带会员买什么？买台积电啊？买什么？买鸿海，就这样骗呢？买大型股啊，第一个不会错啊。他们骗很多嘛，因为观众很多，5万、10万嘛，对不对？参加会员的很多嘛，对不对？然后就买大型股，好进好出，没有错啊，没有错。
买完不会涨，不会涨，没办法，我就带你买台积电、鸿海这个最绩优的股票，它都不涨，我有什么办法呢？对不对？然后时间拖啊拖，哎，会期到了，嘿嘿，不关我的事啊。啊，老师带我买鸿海跟台积电也没有错啊，他说绩优股没有涨哦，运气不好，他的会员还帮他讲话，神经病啊！这输到已经爬带了，你知道吗？那我在讲面板的时候，我们会员全压了，赚到翻过来，你是买台积电、鸿海，你觉得哪一个对？还叫你们去买什么低润的了哈？我一直叫你们不要再去玩哈。华邦电套了没？有没有套？跟我讲套了没？你就等着华邦电的财报出来，你们小心一点了。那些老师上个礼应该这个礼拜哇，拼命在喊低润啊，一堆分析师啊，我一看我吓到了，搞什么低润的获利就不行，还在那边低润什么？明明就是面板，他们在讲低润。那现在呢？今天你看到我的节目，你如果追面板追在最高点，那是你的事啊。我们获利了结，你刚好要追，全部都给你啊，对不对？你自己不参加会员，我也没办法啊。大家讲道理，对不对？而且我现在已经不错哦，这个连假你看到这一集，我跟你讲哦，5月涨被动元件哦，我没有收你会费哦，对不对？你也是跟以前一样嘛，选择不相信老船长嘛。嘿，你讲面板的时候，友达根本全国没有人讲，后来你又说彩晶，事实证明我是对的嘛，对不对？那你回想一下，你4月份如果大买面板，你是不是赚到翻过来，对不对？你有吗？没有嘛？你怎么买？你套了80档在那边，对不对？你的老师不会理你的。我跟你讲过，他是大魔头，你玩不过他的，你是猪脑袋，这样知道了吧？好，那重点来了，5月为什么涨被动元件？就是因为它还没涨到嘛。那资金会不断的轮动，从面板抽出来，他们要去找呢那个基本面很好的，难道抽出来买地雷股啊？对呀，老船长抽出来买基本面很好的没涨到的，就只剩下怎么样？被动元件低润怎么跟被动元件比啊？那个叉比鸡腿啊！对啊，你去看那个本益比嘛。那被动元件有没有机会？我们先来看国巨因为你一定要看龙头啊。先看龙头，龙头有没有涨？有没有涨？没有涨，在打底，看好啊，没有涨，对不对？而且洗的怎么样？生不如死那我们看看它有没有机会5月大涨？注意看啊，教你们看，你注意看啊。这里是444，哇，不得了了，快1倍7耶！哇，天哪，到8了。它现在的第一季1、2、3，较去年成长超过100%你去年赚多少钱？难道很烂吗？所以成长那么多？没有人家去年赚27.58 EPS， 赚2.7个股本呢。去年赚2.7个股本。今年又比去年成长100%以上，国巨今年要赚多少钱？你们知不知道？脚拉拉来算，小朋友都知道要超过30块，3个股本它现在股价才多少？500多啊！那你从本益比的角度来看，现在台北股市17000多点，快18000你觉得国巨贵不贵？它不贵，它是台湾的被动元件里面的龙头，它本来就可以享受比较高一点的本益比，对不对？那你说国巨会不会动？有没有机会动？当然有机会啊！资金轮涨照排的嘛，你们也知道嘛，对不对？总要排到被动元件，它又不是地雷族群。真的耶，老船长可是大台金台大老师都没有在讲，你管他们这些人都永远是草包每天怎么样？看到人家涨了才要讲的。今天这2天不是一堆人在讲面板吗？我们要准备出货，他们在讲，笑死人了，对不对？那你们今天是不是都掉在最高点了？对耶，老船长，那你一定不是我的会员，第一个，第二个，你一定不是我的粉丝，对不对？老船长就是看你节目买面板了，我讲多久了你今天才去买，你说你相信我，我根本不相信做人还是要怎么样？有点良心的，讲话凭良心的，对不对？我从4月讲到嘴巴都干了，讲了1个多月了，今天你跑进去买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没关系的没关系，我也不是来做生意的今天4月底最后一天了我就直接告诉你，5月涨被动元件，你5月再赚不到钱，你就不要怪谁了啦。你要不要怪你的大魔头老师？那我没意见了你就不要再怪了
好不好？我很讨厌一种投资人，每天怪东怪西，怪来怪去，他就是不怪他自己。你周围有没有这种朋友？你有没有？嘿，老船长，真的，我们周围的朋友很会骂，哇，这个那个，他自己从来不检讨自己。这种人你去看哦，通常混的都很差，没什么钱啊，因为他的人生就是抱怨嘛，他从来不懂得检讨自己嘛，对不对？他如果懂得检讨自己，你看老船长早就讲了啊，我们自己没有买要怪什么，对不对？我们有没有参加他的会员？对不对？他都敢在节目上这样直接公开讲，他的会员也在看节目啊，神明也在盯着他，因为他节目内容说谎不实，他要下19层地狱不得好死的。对，我已经发誓发了10几年了，你当作我是在作秀开玩笑啊？麻烦你的老师讲一次，看他敢不敢？绝对不敢啊！他敢，我退出投顾业啊！我讲过多少次了？我讲10几年了，没有嘛？都是一本正经，有没有？在节目上装着是君子一样，带人家买的股票腰斩，跌到腰斩了，还有脸在节目上骂别人呢？哎，传产股不好啊！他带人家买电子股腰斩，他有资格说人家传产股不好？各位观众，你们评评理，除非良心被狗吃了，这种话都讲得出来。没有赚到就算，你的会员交了会费给你，你带人家买的股票腰斩，好不好意思啊？哦，那当然也不关我们的事了。好不好？你们都是我的这个不是会员，也是我的忠实观众，你们都不会发生这种事情，跑去买这种股票，哦，你觉得我会叫你们买这种股票吗？老船长，这不是你的风格，那就对了。所以我常讲哦，夜路走多你要碰到鬼，就像这种，夜路走多你就碰到鬼，碰到一次你就归零高了啦，再去工作1、2、3、4、5、6年够瞪矮。就是这样子啊，所以节目要不要认真看？要不要选对节目？你不一定参加我会员嘛，但你至少要怎么样？找那种无夸无波比的嘛，而不是被人家当猪脑袋那边宰嘛。然后会员输到断头、血流成河，哇，还很大声呢，在分析也在骂人呢，真厉害！人家买传产赚钱关他什么事啊？眼红吗？不要这样子。那传产今天还是有很多股票大涨，对不对？中鸿创历史新高啊！买传产也没有错嘛，做人厚道，我讲厚道一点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回过头来，这2、3天我们公司电话大爆线了。我讲真的，我节目神明在看的，我能够乱讲话吗？为什么？因为时间可以证明很多事情。4月份我全国最准了，而且我的会员是唯一全国只有我一位是请会员所有资金压彩金的，没有第2位啦。所以电话报线也是人家真的觉得你老船长完全没办法骗你，节目神明在盯嘛，对不对？那电话报线是很自然的事情。那我也很干脆啊，你们也不用什么交什么1年会费太贵了，来，你来，这最后一天了，这个连假完了就没有什么先享受后付款定金这样，我也不想再救了啦。好，那你不愿意参加会员的没关系，你自己去猜。我已经告诉你范围就是被动元件了，你再买错支。我能暗示你就不要买国巨啊，国巨大笨牛了，不要买国巨，国巨是给你参考用的，那真正要买的是被动元件里面的怎么样？我先讲基本面要好的，那个赚很少的不行哦，基本要好的，而且主力很喜欢的，动不动都有机会拉涨停锁的，那如果说你想要知道的人，或是你想要跟我们共襄盛举的。麻烦你待会拿起电话，这个连假你不要做任何事情，你只要做一个动作，拿起电话。我常讲拿电话要有勇气跟智慧，你早来跟我，你今天不就发了？你就是不愿意拿嘛。老船长这个周末假日连续几天，我一定听你的，拿起电话来，选货写下内了哈。那你不拿我也没差，因为电话会报线嘛。我们业务同仁接得半死啊，想知道的人你就一定要打这通电话。我希望5月你能够跟着股海老船长。把你输掉的钱全部赚回来。这一支我当然不能够公开啊。想知道要买的人，现在开始拨打，耐心哦，因为电话会大爆线。
本服务公司与所推荐分期之客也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